空气净化器频闪，修好后我提出离婚，丈夫难以置信，就因为我没及时修理机器，你就要和我离婚？我果断点头，丈夫被气笑，下一秒直接开车带我去民政局，绑定了贡献度清算系统，他会清算夫妻双方对家庭的贡献度，并转换成赔偿金。想离婚可以，吃我的住我的统统还回来，一分也不能少。我欣然答应，可真到贡献度清算那天，丈夫却痛哭流涕求我放他一马，修个机器而已，你因为这个要和我离婚？家宴被陆锦怀的怒吼推向高潮，我在众人错愕的眼神中果断点头。嫂子，亲戚们都在呢，你怎么能在这种时候和他吵架呢？你让他的面子往哪儿搁？我看向陆锦怀的学妹兼合作伙伴季甜甜，冷笑出声，你也知道这是家宴啊，那请问你是以什么身份出席的呢？季甜甜说不出所以然来，只能委屈巴巴看向陆锦怀。陆锦怀心疼难掩，瞪着我怒吼，是我邀请甜甜来的，她对我来说就像妹妹一样，你有什么不满冲我来，少找我妹麻烦。妹妹，我听笑了，哪种妹妹？是那种被你压在沙发上的情妹妹吗？你他妈少胡说八道！陆锦怀眼中闪过一丝慌乱，接着猛力甩来巴掌，全然不顾我有5个月的身孕。见我跌跤，旁边的季甜甜边哭边偷笑，嫂子，我究竟哪儿得罪你了？你为什么要污蔑我啊？听不得他受委屈，陆家人纷纷朝我发起攻势。你个好吃懒做的东西，成天在家享清福不说，现在居然还要因为一个净化器找我儿子和甜甜麻烦，你哪来的脸啊你？我看那些统统都是借口，定是他出轨野男人，所以在这儿找借口提离婚呢。我没理会众人污蔑，径直看向陆锦怀，抽个时间去民政局把婚离了。曾言深爱我的男人没有丝毫犹豫，好，明天就离。苏婉，你可别后悔。晚上陆锦怀没回来，我却收到了季甜甜的报备短信。嫂子，学长说今晚不想回去了，你别担心，我会好好劝他的。下面还附赠了张照片，季甜甜穿着酒店浴袍，陆锦怀则怀醉倒在他引以为傲的胸脯之上。面对如此明目张胆的挑衅，换作从前我定会马不停蹄杀过去，可现在我连一个多余眼神都懒得给。反手将流产手术记录转给陆锦怀后，我按灭手机继续收拾行李。隔天我如约来到民政局，刚进大门便看见几个人跪在地上痛哭流涕，有的甚至还闹着要跳楼。老婆的贡献度居然是我的10倍，完了，全完了，我这辈都毁了。我后悔离婚了，他不过是犯了天下男人都会犯的错误，我为什么那么小气不肯原谅？这么多贡献值我到死都还不完呢。嫂子应该没听懂他们在说什么吧？我来帮你解释一下。季甜甜这时挽着陆锦怀走了过来。这是新出台的贡献度清算系统，是为保离婚财产以及债务公平分割而研发的，能通过大数据和信息库准确评判出夫妻双方对家庭的贡献度，并转化成对应的赔偿金。陆锦怀跟着说，这些人的下场想必你也看清楚了。苏婉，看在孩子的份上，我可以给你一个反悔的机会，只要你乖乖跪下和甜甜道歉，我就不跟你离婚。男人满脸高傲，似乎觉得我一定会当场道歉。孩子，我冷笑，怎么没收到我昨晚发给你的消息吗？陆锦怀闻言脸色微变，急忙低头翻找手机，看见我发过去的流产记录单时面色煞白。季甜甜扶着他，害羞暗示，学长你别难过啊，他不给你生，这天下有的是女人愿意给你生。陆锦怀却并没有因此而变得高兴。你学长最近一次体检被查出患有弱精症，终生不育。我主动解答季甜甜的疑惑。陆锦怀在我的话里面色涨红，能省一辈子的套套钱，你们应该都很开心吧？我的话引来路人阵阵哄笑，痛失这辈子唯一的孩子，又被我大庭广众揭短，男人气到捏拳冲了过来。苏婉，你简直找死！可惜这不是陆家，家暴是有人管的。很快，陆锦怀就被保安拦了下来。报不了仇，陆锦怀只能恶狠狠瞪着我。这婚我离定了，这些年你吃我的住我的，统统都得还回来，一分也不能少。我欣然答应。协议离婚有30天冷静期，在此期间任何家庭开销都会被贡献度清算系统一一记录。嫂子，你一天都没工作过，又成日在家游手好闲，学长这10年花在你身上的开销，换算过来少说也有500万的赔偿金了吧？季甜甜说着甩给我介绍单，如果赔不起一定告诉我，我可以介绍你去搞擦边团播，以你的姿色，陪绑一大哥睡击决应该就能回本了。不必了，季总还是留给未来的自己吧。我将介绍单贴到他脸上。季甜甜尖叫，陆锦怀想替他报仇，却碍于保安无法动手。苏婉，
你记不人那就别怪我不义。清算那天我会联络所有直播平台，让全华夏都看到你痛哭流涕的卑贱模样。两人说的满面兴奋，仿佛已经看到30天后我跪地求饶的丑态。我淡笑不语。他们不知道，其实我是贡献度清算系统的内测体验人员，熟知所有特殊情况及附加条款。陆景怀，我倒要看看30天后究竟谁会痛哭流涕。我是被错报的真千金，却始终习惯不了富裕人家生活，所以亲生父母才会同意我继续留在养父母身边。后来养父母去世，悲痛之时，我遇到了陆景怀，是他陪我走出阴霾，赠我以爱。怕他接受不了我的身份，这10年来我一直装穷，只敢背地给他投资，助他打拼事业。同时因为爱陆景怀，我从不违逆他的命令。他说要我当全职主妇，我立马推掉常青藤抛来的橄榄枝。他一句孝顺公婆，我含泪和狗抢食斗陆母开心。10年来兢兢业业，丝毫不敢怠慢，所以我如何也想不到，我的全然付出与奉献，有朝一日竟会成为他厌恶我的理由。我永远也忘不掉那天他压着季甜甜嘲讽我的话。苏婉在床上就是条死鱼，像她这种只会擦地洗碗的黄脸婆，又怎么能配得上我这 A 城的商业新贵？而且我在外被客户骂，他成天在家游手好闲，却还一个劲喊累喊痛哭，他哪来的脸啊？3想起那些侮辱我通体寒凉，恨不得亲手将陆景怀挫骨扬灰。至于我是如何发现陆景怀出轨季甜甜的，我忍不住看向沙发旁的空气净化器，满脸嫌弃。然而不等我陷入回忆，手机又响了，系统提示陆景怀购入家庭房产，贡献度500，离婚后苏婉需支付赔偿金250万。这不是陆景怀第一次购置新房，5年来我收过好几次银行发来的购房消息，却从未踏足过这些买在我们名义下的房子。每问及，陆景怀都会以各种理由推诿。如今细细想来，神秘房产恰好和季甜甜出现的时间点重叠，这会是巧合吗？不等我细想，大门忽然开了，醉酒的陆景怀搂着季甜甜走了进来。既然都离婚了，还赖在我家干什么？快滚！我打掉陆景怀甩来的巴掌。30天冷静期没结束，我们还不算真的离婚，何况这房子有我1半首付，我凭什么不能贷？陆景怀脸色难看。好得很，你等着吧，苏婉，我不仅要你含高额赔偿金，还要让你净身出户当全程支持。哎呀，学长别和这种不要脸的女人废话了，有她在的地方连空气都是臭的。走，今晚上我家睡。季甜甜说着贴在陆景怀手臂向我宣示所有权，陆景怀也配合吻上她脸颊，一个想看我极度抓狂，一个享受我对他的爱而不得。我抬眼扫过房顶的隐藏摄像头，但笑不语，紧接着又划开手机假意拨号撒娇。亲爱的，你什么时候来接我呀？屋里来了对臭虫，特恶心，我1秒钟都待不下去。亲爱的，出乎意料的低沉男音传入耳中，我这才意识自己不小心把电话打了出去，看了眼对方姓名，我惊到秒挂电话。好啊，苏婉，你居然真的背着我找野男人，你该死！陆景怀说着推开季甜甜朝我冲来，碗大的拳头眼看就要砸到我脸颊，我急忙弯腰闪避，迅速朝大门冲去，却比半道窜出来的季甜甜攥住手臂，我抓住她了。学长你快来啊，甜甜真棒！苏婉，我看你就是一天不打上房揭瓦，弄掉我的孩子还让我成为笑话，今天不把你揍掉半条命，我就不姓陆。陆景怀掌风势如破竹，我躲闪不及，只能闭眼认命。谁知预想中的疼痛尚未来袭，我便听到头顶响起陆景怀凄厉的惨叫。我缓缓睁眼，一张冷峻锋利的俊颜映入眼帘，是贺行战，清算系统的负责人，同时也是我亲生父母的养子，名义上的大哥。当初父母想撮合我俩，可惜那时我已倾心陆景怀，结果婉拒时被贺行战撞上，关系故而变得尴尬起来。每次遇到他，我都要落荒而逃，而这一次，我却主动抱上了贺行战手臂。亲爱的，这渣男不仅出轨还家暴，快帮我报警收拾他！贺行战望着我涨红的脸，剑眉微挑。对面陆景怀怒吼：苏婉，你果然出轨了，有证据吗？而且究竟是谁出了轨？我相信你和季甜甜心里清楚。我冷笑。对了，看在夫妻10年的份上，我劝你最好事先通读贡献度清算系统的使用说明，以免30天后来跟我下跪求饶。哈，你以为我会怕吗？苏婉，看来你还没有搞清楚自己的小命究竟握在谁手上。陆景怀说着掏出手机。系统提示：陆景怀购入家用汽车，贡献度200，离婚后苏婉需支付赔偿金100万。系统提示：陆景怀购入女士珠宝，贡献度300，
离婚后苏婉需支付赔偿金150万。季甜甜跟着娇笑，不好意思啊，嫂子，最近我缺辆车，手上也空，不过你放心，等我用腻了会还给你的。与此同时，当晚我又连续收到20条清算系统提示，加上之前欠下的，截止到目前为止，我得赔偿陆锦怀800万。紧接着是季甜甜发来毫不留情的字眼：嫂子，今天给你看的只是个预告，学长说了还剩28天，我们慢来。我看笑了，这两个蠢货肯定没细看使用规则，否则不会不知道，如果一方出轨，则花给小三的每一笔钱都会10倍返还到另一方的账户。也就是说，只要我能提供确凿无误的出轨证据，我不仅不用还那800万，陆锦怀甚至还要倒贴给我8000万。陆锦怀，我很是期待清算日的到来。几日后，我请贺行站吃饭做那天的回礼。你究竟是如何通过一台净化器发觉陆锦怀出轨的？贺行站很是好奇。哥，我们不讨论倒胃口的事情好吗？答案我会在清算直播当天揭晓的。期间，陆锦怀还带着季甜甜隔三差五找存在感，各种消费清单看得我眼花缭乱。我没有任何受益，他的家庭贡献度却一路狂涨，累计到目前为止，我已经欠下了4个亿。不止如此，陆锦怀还将我跟贺行站出入饭店的照片送上了热搜，置顶下面是他卖惨人设的独白：拥有了金钱与地位，却始终得不到你的心。小婉，我真的想不明白，我究竟哪里比不上他？他是商业新贵，而我是好吃懒做的全职太太。吃瓜网友偏信谁不言而喻，靠陆总养活，还拿陆总的钱出轨小白脸，真是不要脸！该死的荡妇，还拿什么净化器当借口要离婚？哈，真当大家是傻子啊！听说这苏婉离婚当天就把孩子流掉了，说不定那是他和小白脸的种，怕被陆总发现才打的呢。也幸亏现在出台了贡献度清算系统，我坐等看渣女痛哭流涕求原谅的那一天。除了线上骚扰，陆母还带着陆家人上门闹，我被几人堵在小区门口泼油漆，他们甚至还拿铁棍扬言要敲断我的腿。是路过的贺行站救了我，他想替我出头，却遭我拒绝。可我见不得自己在意的女孩一直受欺负，男人的话令我心跳如鼓，但我还是拒绝了他的帮助。毕竟某些人跳得越高之后，才会跌得越惨。我的退让令陆锦怀得寸进尺，如今几乎全民都知道我和陆锦怀离婚清算一事，甚至连向来不闻网络事的父母都听说了。婉婉，你在外面受欺负，怎么不告诉爸妈一声呢？你等着，妈现在就联系人收拾那个姓陆的。对，敢欺负我女儿，我让他在商界，不，我要让他在地球都混不下去。二老想出面帮忙澄清，被我一一拒绝。清算当天，我带着净化器踏入民政局，大厅内早已围满了个平台直播的娱记和主播，见我抱着净化器，众人脸上满是鄙夷与嗤笑。嫂子，你是不是搞错了？今天请你来是清算赔偿金的，不是让你来当净化工的。季甜甜挽着陆锦怀，闲庭信步朝我走来。陆锦怀跟着高傲道：苏婉，清算正式开始之前，我还能再给你一个机会，只要你给我和甜甜连磕100个响头，我就放过你。陆锦怀，不如我们来打个赌吧。我打断他的话，就赌我们谁对家庭的贡献度大，输的那个不只要在全国直播镜头面前道歉，还要给对方磕100个响头。我的话简直正中陆锦怀下怀。哈，苏婉，这可是你说的，你别后悔。除了你刚才说的那些，输的人还要给对方做终身奴隶，任凭对方使唤。没问题，我欣然点头。季甜甜得意，正好我家缺个擦地扫厕所的佣人呢，到时候就要麻烦嫂子啦。陆母嗤笑，你最喜欢和狗抢食，那以后家里狗碗也归你舔吧，这样我就能省水了。众人哄堂大笑，贺行站面色铁青，我拦住他举起的拳头，摇了摇头，别气哥，很快他们的报应就会来了。工作人员将我们带到机器面前，随着一阵灯光熄灭，所有人的视线都聚了过来。陆锦怀家庭贡献度8亿，苏婉家庭贡献度5000，陆锦怀需支付赔偿金2500元，苏婉需支付赔偿金4亿5。听到系统播放的清算结果，现场一片哗然。结婚10年，这女人对家庭的付出居然只值2500，简直是给我们广大女性同胞丢人嘛！直播间的家人们睁大眼睛看清楚，这就是那个不要脸的寄生虫苏婉，白嫖人家那么多年还出轨，她哪来的脸啊？她这种女人就该一辈子钉在耻辱柱上。围观群众朝我投来鄙夷视线，季甜甜和陆家人跟着叫嚣，小贱人还不快跟我们下跪道歉！嫂子，你答应了要磕100个响头的，我这做着视频记录呢，你可不能耍赖哦！全部直播镜头聚焦在我身上，甚至还有人带头喊下跪。苏婉，接下来该怎么做？
我相信你心里很清楚。陆锦怀居高临下看着我，眸中得意难掩。岂料工作人员却在这时走了过来。不好意思，陆先生，您和苏女士的清算还没有结束。你说什么？全场和陆锦怀一样陷入震惊。刚才那部分只是系统清算出的有形贡献度，而家庭贡献度包含了有形和无形两个部分。工作人员继续操纵机器，系统响亮的提示音跟着响起。清算项目2，无形家庭贡献度。陆锦怀家庭贡献度无形200，苏婉家庭贡献度无形20亿。陆锦怀需支付赔偿金10亿，苏婉需支付赔偿金100。不，这根本就不可能！陆锦怀惊到面目狰狞。老子在外面打拼受苦，而他不过干了几年破家务活，凭什么他的贡献度比我高出那么多？陆母叫嚣，就是女人娶回家就是要伺候公婆，照顾丈夫的，这是她的责任。我们不服，肯定是苏婉和这小白脸篡改系统数据。如果你觉得我篡改数据，大可去上面告我。贺行占声音冷峻，转手将纸质版使用手册分发给现场众人。做饭、清洁、顾家育儿，我相信在许多男性眼中，这些妻子需要承担的家务根本算不上是工作，但他们确确实实存在，是可以明码标价的服务。这小伙说的对，凭什么我们嫁了人就得给别人生活做饭？凭什么我们的付出在他们眼里就一文不值？我支持无形贡献度政策。他妈的，那死男人休息叫充电，我干了一天活躺那歇5分钟就被他和他妈骂懒，还逼着高烧的我去做饭，说这本身就是我的活。我呸，老娘不伺候了。我虽然是男的，但我觉得他们说的对，我也支持无形贡献度政策。原来陆锦怀是这种沙文猪，怪不得苏婉要离婚，换作是我也会的。众人声讨之下，陆锦怀不得不咬牙认下这笔账。我看着他铁青的脸嗤笑，陆总，究竟是谁跪谁？我想您现在应该很清楚了吧？慢着，谁说我们得跪了？季甜甜高举使用手册，这里有一条写得很明确，如果一方出轨，则花给小三的每一笔钱都会10倍返还到另一方的账户。陆锦怀像抓住了救命稻草，瞬间变得自信起来。苏婉，你跟贺行占的出轨事迹可是人尽皆知。陆母掰着指头算，也就是说，苏婉必须支付给我儿子40亿的赔偿金，扣掉我儿子那10亿，我们还净赚了30亿呢！哈哈哈哈哈！真是大快人心啊！陆家人和季甜甜满脸兴奋，仿佛已经看见自己坐拥金山的场景。我抱着净化器冷笑一声：陆锦怀，你为了赚这笔赔偿金，不仅颠倒黑白，还污蔑我和我哥偷情。你不止卑鄙，还龌龊肮脏。我的话令现场再度震惊。什么？苏婉和贺行占原来是兄妹吗？对，我们能证明。众人回头，发现一对衣着考究的中年夫妇从大门走了进来。这不是掌握全球金融命脉的国际银行的贺经理吗？另一位是投资大亨，家族势力雄厚到黑白两道通吃的梁家千金。贺经理，梁老师，您二位怎么来了？陆锦怀笑脸相迎，却被对方狠狠甩了一巴掌。哼，敢公开造谣我女儿跟儿子偷情，居然还有脸问我为什么会来？陆锦怀满脸懵，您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我揽住父母轻笑出声。陆锦怀，我是不是一直忘了告诉你，其实我是被错报的真千金。苏是我养父母的姓，贺婉才是我真正的名字。什么？全场倒吸凉气。爸妈，我前夫一家说您二老不露面，是在逃的杀人犯呢。我乱说的，都是我嘴贱。婉，我知道错了，我向你和贺大公子道歉。陆锦怀说着当众下跪，不停扇自己巴掌。我哼笑，既然我爸妈证明了我没有出轨，那么陆总是不是该按规定流程给我100亿赔偿金了？陆锦怀捏拳，系统清算的明明就是10个亿。苏婉，你不能仗着身份就欺压我们这些小老百姓。陆总，我可没有坐地起价，我是按规则办事呢。你出轨季甜甜，按规定要10倍赔偿我。我说着将净化器举到众人面前，它就是证据。哈，一个净化器就能证明我们出轨？苏婉，我看你是想钱想疯了吧？对，当初你提离婚的由头也是这个净化器，荒谬又离谱。我看你就是想趁势讹钱。季甜甜和陆家人义愤填膺，我充耳不闻，冷冷发言。我家的净化器每次都会在我学完烘焙回家后开始频闪，最近一次我实在忍不住了，所以去找了修理工。陆锦怀气到握拳，这和出轨有劳实子关系。苏婉，你信不信我告你侵犯我名誉权，让你蹲局子？维修员告诉我，净化器频闪是因为清洁传感器被未知液体侵染了。我说着掏出密封小瓶，里面淌着浑浊的白液。有些过来人立马意识到了这是什么。我去，这该不会是他们的上床后留下的液体吧？
我默认点头。现场倒吸气声连连。你他妈胡说八道！陆锦怀跟季甜甜面色涨红。我女儿有没有胡说八道？现场验证一下不就知道了。我爸一个电话，季甜甜和陆锦怀立马被保镖押去市医院做检查，结果证明我没有撒谎，那确实是两人留下的体液。与此同时，我先前拍摄的录像以及鹤行站找来的资料，成了压倒陆锦怀的最后一根稻草。不要绑定系统，还不起啊，根本就还不起这啊！起！陆锦怀被100亿赔偿金吓到精神失常，和当初我们在民政大厅看见的那群离异男女一样癫狂。陆家人也受其牵连，不仅丢了工作，还在陆母威逼利诱下，不得不帮着陆锦怀一起赔钱。而季甜甜作为我们夫妻共同财产的受益人，也被法院强制执行还钱。她还不上，就只能和陆锦怀以及陆家人一样，沦为我家帮佣，每天干得比牛多，吃得比猪少。不少流量博主听说了，纷纷化身狗仔，蹲守在我家外围直播他们的日常。鹤行站怕影响我生活，打算驱赶。哥，你就让他们拍呗，也好告诉那些对婚姻不忠还心存侥幸的渣男渣女们，什么叫现世报。听了我的话，鹤行站这才收手。谁知这话被季甜甜听了去，夜里她偷偷溜去找陆锦怀。学长，苏婉仗着家中势力把我们害得那么惨，难道你就不想报复吗？我斗不过贺家。季甜甜捏住陆锦怀肩膀，迫使他看向自己。光脚的难道还怕他穿鞋的吗？何况我们已经在地狱了，能拖一个是一个，拖俩还算我们赚了呢。说得对，你说得对。陆锦怀浑浊的双眼逐渐开始变得清晰起来。苏婉，你害我全家沦落至此，我一定不会放过你，你们一家4口统统都得死。彼时我正被鹤行站堵在走廊，压根没听见他的怒吼。哥，大晚上的，你离我太近了。我警告意味十足，鹤行站却将我压在胸膛与墙壁之间没有移开。望着男人逐渐靠近的薄唇，我惊讶发现自己居然一点抵触感都没。这大约是因为鹤行站无论外貌还是性格都长在我审美点上。然而就在我闭眼主动踮起脚尖时，忽然听见男人清冷的笑。睁开眼，赫然发现鹤行站手掌躺在几片花瓣。苏婉，你究竟在期待什么？我什么也没期待。我推开鹤行站，慌不择路逃跑，谁知没跑2步便被他握住手腕拉进怀里，紧接着温热的薄唇朝我印了过来。他说，苏婉，我喜欢你。因为鹤行站的告白，我整宿难眠，好不容易睡着时，又被一阵窸窸窣窣的脚步声唤醒。睁眼瞬间，我却被一块手帕狠狠捂住了口鼻。苏婉，这是你应得的。辨别出那是陆锦怀声音的瞬间，我便因手帕上的迷药昏了过去。再度睁眼时，赫然发现自己被囚禁在一座废弃的仓库里，双手也被麻绳死死困在铁柱上。隔壁跟着传来一阵男女欢愉的叫喊，我忍着恶心爬起来，四处搜寻可以割破麻绳的工具。好在皇天不负有心人，终于让我在一堆废布下发现了小片菜纸刀。然而不等我割破麻绳，大门忽然被人打开了。陆锦怀赤裸上身走了进来，发现我醒来，男人满脸狞笑。苏婉，你猜你爸妈和鹤行站会给你付多少赎金？我不打反笑，没想到陆总现在这么不经用，这才几分钟啊就结束了。爸，你……陆锦怀暴怒冲过来，狠狠拽住我头发。苏婉，别以为我现在不敢杀你，把我惹急了，我要你尸骨无存。不，你不会，你辛辛苦苦打拼小半辈子，就是为了实现自己的商业抱负，你不会轻易让自己不可挽回的死局。我一边游说陆锦怀，一边继续割麻绳。陆锦怀，你是个聪明人，放我回去，我让我爸给你100亿。学长别听他的。季甜甜这时走了进来，他已经看清了我们的面目，即便赎金到手，我们也万万不能放他离开，否则哪天东窗事发，我们可是要蹲局子的。如果我死了，你觉得凭鹤行站还有我爸妈的智商，会猜不到是谁动的手吗？杀了我，你们必死无疑；放我回去，你们兴许还能有活路。我的话令陆锦怀陷入深深犹豫。趁他与季甜甜辩论之时，我猛力撞开两人，飞也似的朝门外跑去。然而没跑2步，我就停了下来。仓库居然四面环水，建在一座小岛上，而我恰好不会游泳。哈！跑啊！我看你还能跑到哪儿去？陆锦怀和季甜甜追出来，望着翻涌的海水，我呼吸打颤，即便溺亡也比被你们蹂躏致死的好。我说罢，闭眼跳入水中，身体因为恐惧不住下滑，冰冷的海水令我发出死亡般的尖叫。谁知陆锦怀居然也跟着跳了下来。想跑？做梦！我拼命向前滑，却始终不及陆锦怀这样的游泳健将。然而
就在陆锦怀抓上我手臂时，一道刺目白光忽然打了过来，紧接着我便被一双强而有力的臂弯捞了起来。看清对方的脸，我瞬间痛哭出声：“哥，我好怕，呜呜，好怕！”“没事了，哥在这儿，哥会保护你。”贺行战将我紧紧塞入怀中。事后，陆锦怀和季甜甜因绑架、杀人未遂、借贷违约及故意转移财产欺诈罪等罪名，被起诉判处无期徒刑。陆母不忍儿子受苦，带着陆家人和余悸来我家门前哭诉，颠倒黑白。可惜经过先前贡献度清算一事，大家早已看清楚陆家人的嘴脸，所以任凭他们如何喊冤，都没有人理睬，反倒还因此成了全国的笑话。父母怕他们影响我跟贺行战正常生活，二话不说将这群人统统告上了法庭。不少陆家人因此遭受牵连，个个憎恶陆母如魔鬼，甚至有几个小辈将他揍进医院。听贺行战说，陆母进去当天就死在了 ICU， 而陆家那群人不仅没有同情，还因遗产分割问题大打出手。好了好了，我这辈子再也不想听任何有关陆家人亦或是季家的消息了。我捂住贺行战嘴巴，他将我的手拉下来，贴在唇边印下一吻。那么苏小姐愿意听听我的消息吗？我最近对某个女孩喜欢的死去活来，也告白了，就是不知对方意下如何。望着男人深情眉眼，我轻笑出声，我想他的答案是 yes。